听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咱第小段台湾的故事啊，这个单元吼，一定要负责精这小段的精小段。啊，咱即马搁回较正常咧讲这个台湾的溪流吼。咱拢总要讲到17条吼，对第一段的讲到第17条，现在17条是同尾啊，这个16、17拄啊平长吼，这样趣味吼。啊，平长咱讲了啊，过来第17条后壁吼。迄度拢差不多，伊的长度吼，拢差不多50、60哦，50、60公里以下，太小条了，我们就无提来遮讲啦。因为你若要逐条拢算咧算来完，哦，有迄靠遐，阮兜可能到海边溪仔边一条迄个哦2、3公里的迄个溪仔水，安尼嘛算嘛要讲，咱要讲到当时，哦，所以话咱有一个限度吼。主要的河流，咱本来是要讲到15条啦，啊15条，因为拄啊16、17拄啊平长吼，咱说怎啊讲到遐，啊怎在，迄差不多同第16名、17名，敢若我印象中长度敢若70几公里呢，哦，70几呢，哦，啊70几就算不算很短嘛，但是也不长，哦，伊这个咱一个人来讲一点钟会当行6公里吼，啊1点钟6公里，10点钟就60公里，一工就这边。但是遐24小时啊，都要行完啊，安尼才有算偌长，一天的时间就可以从最出海口行到这个山尾溜哦，来讲那用1点钟6公里的速度，差不多2工就会当行完啊，安尼这无啥好讲啊，这太小了吼，所以咱即嘛，好来开始来讲这个第2波段吼，这个竹篙战争大这第1波段无爱去讲吼，武大北北秀，这就是其实吼。这个我甲来报，这第5条、第6条、第7条，这种叫做大吼。第6条就是大肚溪，第7条就是这个大安溪，哦，这个大不大甲、大肚、大安3条排做啊，一个比一个短吼。这个武大北北秀，北北秀我爱说明了，后壁迄3条有2条是东部。咱普通你若吼，你的印象会讲，毋对咧啊，东部、台东、花莲、宜兰这溪啊嘛拢足大条的吼。尤其听众朋友若有去过花莲、宜兰遐佚佗，你啊看去啊出海口，哦，迄个哦，南洋溪吼，南洋溪上看哩对你知道？南洋溪迄个溪床上看就是伫迄个较洼山巾落来啊，哦，就对迄个哦，迄条溪流入去这个南山吼，南山啊，迄中国一段会当挖入去这七兰山，哇，迄条吼，好，伊当啊落。对山区当冲入来平原足快啦，吼！迄看图我看到3公里走过去，吼！啊，落来甲平原，伊顶多因为两边边啊，罗东这边甲宜兰这边拢有人要希望甲田向这溪边来拓展嘛，所以比顶多较矮，吼！啊，伫迄个山巾落遐是山，就是敢若冲积扇啊，哦，足快，吼！哦，好，迄个因为你看到迄个河床，你会讲哦，这条溪一定足大，吼，大得不得了，吼！啊，伫迄种地底啊，东部溪啥地，你若了解台湾的地形，你就知啊。吼，那么台湾的地形哦，咱的中央山脉迄个主轴哦，迄个轴线其实是较挖东平面吼。咱来以台湾这粒岛，当地啊，像汉字安尼吼，较挖东部哦。啊，所以东部山加足高哦，加足高，山看足雄伟啊，但是其实伊迄个溪流袂介长哦。所以你要看，咱你念这个。台湾的前17大河川，到遐念甲哦，头前迄5条它拢无东部啊，哦，啊来到第6条、第7条，哦，嘛拢毋是，第1条甲第7条拢伫西部啦，哦，北部、南部、西部较长，但是东部爱来到第8条，北北秀，哦，武大北北秀，这第8条才开始轮到东部，啊，迄个东部第8名这条叫做北南溪，北南溪就是伫台东，哦，台东出来口，这条溪小可介绍一下，这北南吼，北南这个其实是北南族，吼，这个若写英文就是匹马，彪马，吼，还是其实发音是北南嘛，北南族，吼，啊，北南族其实迄个伊是家己一个原住民的族群咯，吼，伊是独立的，啊，甚至这个北南吼，其实有建立过国家，吼。伊等于比迄部落联盟搁较强的国家吼，啊，因为
这个天高皇帝远，那种大清帝国什么电信，讲根本都无讲到遐来啊，哦，啊所以伊人伊家己是独立王国，哦，啊所以遐有面的王，所以你若去台东哦，迄附近有一个地名叫做南王，哦，北南王的意思啦，北南王到底啊，啊什么地名叫做南王，哦，迄个北南西的出海口，啊出海口的台东其实嘛是一个小平原，哦，当然这台东平原无像这个西部较大，吼，但基本上我那袂细，吼，差不多南洋平原的说要到一半，吼，要到一半。好，那么这个所要小我介绍，伊北边吼，这个其实是这个二地形，咱台湾的二地形哦，对嘉义以南、嘉义台南、甲高雄吼，拢看得到，就是迄个月世界啦，月世界地形吼，啊，这个地方我捌大家介绍的，就是古早吼，伊古早其实是伫海底。啊，不但你还得搁迄个山顶流落来，山底下积迄个沙啦吼，伫海底积到它变做一个哦一块平原安尼。但是经过几十万年后，再搁浮起来，咱台湾的地壳是一直往上推哦。这个台湾地壳往上推，这是毋是咧讲梦啊？吼，这有科学的证据。同简单的就你若去到这个哦，这个台东吼，台东迄个三仙台附近有一个叫做仙洞哦。啊，仙洞迄个所在吼。伊公路对海边啊，但仙洞离迄个公路有要到17-8公尺，会悬咯，哦，离中远离差不多哦，迄距离差不多300-400公尺，会远啦，但是差不多悬度哦，离公路的高度悬差不多17-8公尺。啊，你若去遐看，你会讲啊，海头有迄个海边的高路，迄个哦，迄种哦，迄个礁石，海里的礁石怎么很多？毋是一两块啊？啊，个沙海沙嘛，顶悬哪有哪呢？哦，这足简单的，就是伫差不多7-8千年前哦，迄拢还佫伫海底咧，哦，啊一直升咱东部的迄个地迄个高度哦，一年听讲上济有到6公分，同少嘛拢有2公分，慢慢升，升到尾啊，经过几个清冬就爬到这山尾溜去啊，吼，安尼啦吼，好，这是北南溪的特色，伊的。这个北南溪的北岸吼，要出海遐北岸嘛，这个哦，伊的中上游当然拢伫台东纵谷啦吼，但是来到要入来平原的是北边遐是二地形啊，这个必然可是第8条，台湾第8长的河川哦。好，那么第9条呢，又跳回到西部的这个北港溪、北港溪，哦，这条就免搁介绍呢，到入新港、北港、嘉义分里面人应该对这条袂解清分吼。啊，这条就是差不多对阿里山山脉吼，这个高坑啦，吼，这个哦，这北港溪啦，吼，高坑这边还是这个哦，嘉义这边的这个较浅山啊，这哦，伊无入去较足深山，伫浅山啊，才就出来吼，都流出来，流出来，所以无界长哦。北就是北港溪吼，小就是小古兰溪，伫这个台东花莲吼，较大条就这3条吼。同南边叫做台东的出口者，叫做这个美南溪，伫中哦出海口无啥物城市，但是伊顶悬有迄个溪游吼，流过海岸山脉，流入来台东纵谷有几个较大的城市属于这个流域哦，所以对几个大家哦小看着你就知啦。玉里省啊，伫东部省我那袂细，无济人啦，应该无到1万人吼，啊算袂细聚落吼，啊个。瑞穗哦，瑞穗这你那内行人听到这谐音呢哦，水尾啊，这叫做水尾啊哦，水尾啊谐音的怎么变做北京伊瑞穗哦，连起来敢若要，这条就是秀姑峦溪、秀姑峦溪，像台东纵谷最北边就是花莲溪哦，这花莲溪已经排到第3波段去啊哦，这个第3波第11名花巴普兰吉头哦，普兰吉。哦，普兰吉，花巴普兰吉，这第3波段吼。这个有人会问啊，拄仔你讲迄南洋溪是排第几号来？我怎么就要讲第3波段？哦，花巴普兰吉，哦，这个花就是花莲溪啊，第11名，花莲迄条花莲溪总称来伊上游嘛，有叫做木瓜溪啊，吼，木瓜溪啊，支流足济，哦，啊，就伊是排11名，哦。第12名叫做巴以上就北江溪哦，伫台南甲嘉义界线迄条北江溪哦，我迄种边当算无偌久，发生北江溪事件就是这条溪巴掌溪哦，
花巴埔的破珠溪，哦，这条是主要是嘉义县的境内，哦，嘉义县的境内破珠溪，哦，花巴埔第14名才轮到南洋溪的吼，你若去宜兰佚佗，我这条南洋溪个则宽呢，则大条，哦，我山遐差不多3公里宽呢，那宽那会敢若第14名啊，啊，就无导因为哦，迄是错觉，因为这水咧冲吼，足大，所以这河床很宽大，哦，它其实它长度长都无话长就对啦，简单讲吼。好，埔兰溪第15条就是集水溪，哦，绕过台南新营迄条集水溪，足急的哦，哦，看着查某，哦，这个洗身躯，这个查甫很猴急，足急的集水溪集水溪哦。好，甲这15条，这种有当地排出来吼。头尾啊16条、14条都吼，特别讲者，这2条吼，拄白长，敢若毋知71啊72，我袂记啊吼，这大家去查下吼。啊，这2条拢偌长啦，拢白长，但是吼，一条是这个头前溪，一条是二人溪，头前溪就是新竹迄条，吼，新竹的这个新竹平原中流过迄条就是。头前溪怎古早我会记，我细汉时间有发生一个，火车的大车有风，弄一个死足个人吼。啊，埔兰溪头2第17条甲第16条白长，2就是二林溪，2就是台南甲高雄的界河吼，台南市甲高雄市的界河，二林溪这古早嘛发生过迄个好，溪边拢有人去烧废五金哦，啊，尾仔怎啊清甲差不多啊啦吼，怎啊较无吼。后来以上报告吼，咱的这个台湾的溪流吼，介绍到第17条，后集开始吼，这个台湾的故事要开始听来北种吼，介绍北种物件，无要讲溪流。以上报告。